2002年到2006年，刘虹和姚亚平的关系，和李峰的关系，和安排了王芳，他们必然成为了生殖器上最亲的关系，可以说是叫做生殖器共同体。在这种情况下，他们放出了一个烟幕弹，说王芳深受当时的彭丽媛女士喜欢，是彭丽媛女士教了王芳的歌，私下里面要培养王芳成为下一个彭丽媛。由李峰、刘虹、刘乐国，还有姚亚平、苏小琴，还有孙丽君，一手导演了2013年的春节联欢晚会，控制了春节联欢晚会，而且把这个责任通通的推给了彭丽媛女士。这就是为什么当时网上都说是彭丽媛来控制了这个整个春节联欢晚会，